今天过年还是蛮热的，兄弟们，太阳很大呀。今天咱们就不做饭了，去楼下吃饭了，吃那个快餐了。过年本地的葡萄，看一下葡萄啊。今年本地的葡萄6块一斤呢，兄弟们，搞点试一下。多少钱总共？啊？8块2啊。对。支持一下小妹妹的工作啊，好热啊，蘸一下汗都流。1块。来怎么样？这里吃，这里吃。青菜。荤2素12块，酸笋自由的一天，兄弟们。菜蛋花汤啊，汤还有稀饭。兄弟们，又是酸笋自由的一天。咱们家早上卖米粉，中午卖米粉，快餐，2荤2素12。粉蒸肉。今天太热了，中午就没做饭。我超爱这个，百吃不腻。那味道可以啊。超级喜欢他们家那个酸笋和那个辣椒。兄弟们，吃完饭的又过来陪旺财玩了啊！看到旺财心情都好很多。后退，过去，退。旺财趴下。对了，趴下。旺财站起来。不可以吃。我说的不可以吃，听到没有？不可以吃啊！哎呀，还装上了，不可以吃，听不懂话呀？不可以吃，不可以，不可以吃，不可以。呀，不可以吃，不可以吃。对了，趴下。还吃啊？手给我，握个手。好嘞，还吃不吃？还吃吗？走，隔壁去买，走 ，Go， 带路。走，隔壁买香肠，走，给你买香肠，走，走，来，回去，走，旺财，走，回去，走，回家，进去，坐下来。好嘞，准备开饭啊！准备开饭。来，握个手先。好嘞，漂亮。那个手。好嘞，漂亮。Good boy， Good boy。Beautiful。你米粉3元2两啊，兄弟们。这里的快餐都是吧？很便宜，很实惠的。遇到烦恼不要慌，大胖带你吃泥浆，兄弟们。看到泥浆边逛一逛，这里好多人在烧烤啊、游泳啊，下面还有烧烤玩水的呀，买东西的，这里玩水的乐趣。搬个椅子坐这儿，边吃的东西喝一点，惬意吧。这里小烧烤，喝的小皮皮，搞的小烧烤，喝的小皮皮。太惬意了，一家人多么幸福！看到没有？在江边吃着喝着。这个泥浆水还是很清的。夕阳西下。好美呀！看太阳落山了，这里划龙舟的，这个人逆水划呀，划得很慢。这是那个正阳步行街的侧面啊，我们去正阳步行街看一下。一人后来过江南，烟雨所惆怅，听得湖旁君遥讲，心不知所向。划船小鼓声声唱，戏曲